你好，我是洪一老师。那现在来回答你这个小朋友的八字。那只要有跟老师批这个八字命书呢，如果是因为距离上的关系，那不便过来找老师，老师会运用影片的方法来跟你做回答。那这也是老师一项的特色。那在影片里面，老师不会提及到你的名字啊，所以请你放心，没有人会知道老师是在说谁啊，因为这是公开的影片，必须保护你们的这个隐私权。但是老师会跟你讲这段影片就是在讲你的所以你应该知道。那现在回答呢是一个妈妈帮儿子改名字，那老师会批这个八字流年那跟你做一个解释那如果说依照你这个小孩子的八字来讲的话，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带去给人家看过。你这个小孩子本身属金命的人，而且这个叫命带庚戌那本身带庚戌的人，这个叫带魁罡那男孩子带点魁罡没有关系，比较有男孩子个性，比较有男孩子气。可是有的时候做事情就是说会比较鲁莽，会比较冲动那做事情比较欠缺考虑，而有的时候就是说太过于冲动的情况之下，那做一些事情来让自己那就是说比较麻烦，或是比较吃亏。这个是在往后他的个性方面，这一点会比较明显。那请你多多注意。那他是一个行动力很强，那而且比较不安于世的一个小孩子那可能对于以后很多事情，他都想要去摸一下，去学一下，去动一下，那他才会觉得说，他自己想要去做什么事情，他会很好动那从小的时候的身体好动，到了长大之后变成心思好动。那其实我们当父母的都会担心说，小孩子以后长大不会稳定。那像你这个小孩子就是有这样的一个倾向，他会比较对事情很有乐趣，很有兴趣，可是很容易就是这个3分钟热度尤其是在他求学这个读书的过程当中呢，那可能会对于他想要读的科系或是想要读的事情，很容易三心两意。那这点你可能要稍微的去辅佐他一下，尤其他在做事情的时候呢，很容易就是说他一开始会信心满满，可是如果得到的结果不是如他所意的话，他那种失落感也会相差的比较大。不过幸好他这个人个性脾气来得快，去得也快。那有的人他看这个八字呢，会问说，我们小朋友以后长大的个性或者是说学业啦好不好啦其实我觉得倒不必那么早去关心这个，反而我们要知道的就是说，他目前身体状况是不是能够平安健康长大？我觉得这才是比较重要的。整个八字命盘当中，金命还算蛮旺的，可是欠缺这个水，所谓的金来生水，这个叫人呢八字里面我们也要有生，也要有泄。那缺少这个泄的一个情况之下呢，你要特别注意像他的这个泌尿系统。泌尿系统或是消化系统属于肠胃这个部分的那可能先天方面会比较弱，那可能要稍微加强一下。那至于教育的部分金命的人其实他随着小朋友慢慢长大，你会觉得他自己的个性会越来越强可能你会觉得慢慢的好像说不是很好教甚至于他没有办法按照父母的这个所讲的话去执行他蛮有自己的一个个性，而且有的时候呢他做事情的动作啦方法会稍微鲁莽一点那或许人家会认为说这个男孩子没有关系，可是还是必须该调教的要调教。每一个人有不一样的八字，所以也会有不一样的教育方法。这个小孩子呢，宁可小时候让他恨你，也不要长大之后才让他恨你我不知道你懂不懂老师这个意思不能太过于溺爱。如果小朋友长大以后听到老师讲这句话，不知道会不会怪我。不过这样是对他是好的如果小时候没有做太多的一个管制的话，那很容易在青少年时期呢，他会吃到一些亏或是遇到一些比较不好的事情。那这里要跟你做一个建议好，那这个小朋友5岁开始上运，上运之后他现在还没有5岁，那5岁之后开始上运呢，这个叫做天河之运那其实他上运之后，一切都还蛮 OK 的，一直要到他15岁到20岁，其实这5年也算是他蛮大的一个关键点因为这个时候刚好是青少年的时期。
那加上他的个性，可能我们会比较拉不住，也可能会比较管不住。那时候的交友状态就要非常非常的小心呐，那很容易这个被一些别人所影响。老师说的你不知道懂不懂？就是你只要记住，15到20岁是这个小朋友的可能在他未来人生里面一个很大的一个关键。那所以我们要避免那个时候的这个事情产生，我们就必须从小就要有一定的规范加注在他的一个身上。那再讲白一点，就是这个小孩子不适合太放纵式的这种教养方法。老师个人不是很建议，这样子对他长大绝对是有帮助的。好，那由于是影片的关系，老师不会讲得太白，也不会讲得太明。那当然尔后有机会遇到老师，或是从网络上那这个只要有小朋友的问题，你都可以来做一个请教。好，那老师有写一个流年运，这个流年运就是说从13岁开始，不是13岁，看错，从3岁从3岁开始呢，一直到11岁这个运势，那每一年都会有这个吉凶好坏。虽然今年叫做6冲，可是幸好它还没有上运如果说今年这个是上运的年纪的话，那其实今年是很凶的那由于还没有上运，所以今年的这个流年运呢，对它的影响是比较小的。可是还是要特别的注意要注意身体的部分。那老师这几年的流年运当中，我有打一个星星，有没有看到？有打一个星星。那年要特别注意小朋友的一个身体。小朋友的流年运，我们可能还不会去考虑到所谓的事业啦、桃花啦、钱财啦，还不见得但是我们是希望说他能够身体平安顺利的长大。那在7岁这一年，就是有打星星这一年呢，要特别注意他的一个身体，因为那年在流年运当中，不管是天干或地支，那其实对小朋友都有蛮大的一个影响的特别注意。那虽然还有好几年不过没有关系，你稍微做一下参考。那人的流年运呢，总是会有吉凶好坏，可是整体看来，你这小朋友5岁上运之后，其实整个流年运走得还算不错还算不错。那就是说，在7岁跟8岁这2年呢，如果说我们可以寻找一些我们台湾这种传统道教的方法，不管是安斗啦，或是说祈福平安，那相信这样的流年运不好的凶运都可以平安的去做一个度过。好，那你拥有这本八字呢？那因为老师这边有你的资料，所以说你有任何针对小朋友想要问或是不懂的事情呢，你可以透过这个脸书的讯息来询问老师。那老师这边在他的成长过程当中不管是在哪个部分，只要老师做得到的，都能跟你做建议，跟让你做参考，好吗？好，那以上是针对小孩子的八字需要注意的重点，给你做一下解释，谢谢。